台湾话艺术水阁好，古今解说两句啊，含你做参考。解说，解文说哩。好朋友，咱来研究过去台湾的汉诗，咧写各地头迷人的景致，尤其一首单票先生咧写北投的风水温泉，见面头一句，诗句讲温泉自色万地明，一浴精神一形声。有书添加气强，微微风爽妙高声。野公吐雾连云起，澗水含烟观国明。厝地原来无静夜，高阳水竹到天明。单票先生伊本身头路伫咧台电公司服务38年，毋过对汉诗真有研究。今日咱若去到北投佚佗，就看到这首诗刻伫咧北投的文学报道顶头。见面头一句，单票先生写讲，温泉自早色就是往色，自过去就真出名，毋是即摆才正人伫咧用吼。无论讲你伫倒位南征北战，满身的沙尘来到遮浸落去尔，一形声，心肝头产生迄款自由潇洒、轻松欢喜的感情。啊，毋若安尼生呢？北投迷人，也佫有韵律书添加气强，微微风爽妙高声。第一，草木青翠；第二，风送过来，有人吟诗答对唱歌的歌声。咱讲律诗，顶个句、第三句、第四句爱对比，韵律书添对比微微风爽。过来第五句、第六句，原来对比。所以讲，野公吐雾连云起，澗水含烟观国明。咱知影，北投风水要滚啊，毋正滚，扑出迄款烟雾，英国人称呼做地热国。北投温泉乡的烟雾上界迷人，诗人用这款对比的诗句写出来。啊，因为这个原因，所以收选两句。单票先生写讲，这个所在不夜城，此地原来无静夜，高阳水竹到天明。每一天每一暗，大家踮遮饮酒作乐。自早北投就出名，到我的眼内，犹原这呢清影。千丝万句写台湾，写出世情，写出山水，汉诗写出台湾人的人性。